来看宪法法定的判决，一般警察局课本底是规定查甫爱165以上，查某160以上。这个新冠标准是违反宪法，今日正式废掉，对明年开始就袂阁限制。陈小姐通过警察局考，因为身高无到160公分，被取消消防员的受训资格，伊不服提起释宪。宪法法庭审理了后，判决一般警察局考规定男性165公分、女性160公分的身高标准违宪。考试院修正通过，三度2项警察考试的身高限制，明年开始适用。对于身高这件事情，我们是乐见其成了。你要把它放在考试规定里面，那其他公务员都没有啊。还是说，考试规则不是在处理那个人民的观感问题，是在鉴别说这些人到底有没有办法真正的胜任这些工作。基本上是蛮乐观看待，就是这一次的释宪算是蛮正向的。考试院这边也把那个身高的限制拿掉，考案其实是连同刺青的部分都要一起移掉的。告出来的结果就是没有移掉。对促成新冠限制规定的三读，记者打电话段小姐无回应。警校团体乐观其成，就为考试院依照实验结果考虑新冠不是执行勤务的关键因素，为请优秀人才到新警校工作进行修正是对的做法。不过针对恰级恰大限制无三读，警校团体感觉可惜，因为这个警校人员的专业能力无关系。很多人刺青不都是刺自己想要刺的东西？刺青你影响到谁？那是我个人喜好的东西，我不影响别人。因为你今天是你用有色的眼光来看我们的，那你很两极啊。不喜欢的人就觉得，哎呀，刺青的都是拍镜啊之类的。目前在看，我觉得最棒的是，其实大家的接受度是越来越高。自深的恰大恰字三副认为，因为风气的改变，大家接受度愈来愈悬。不过考试院研究了后，针对三读恰字恰大限制部分，因为各界意见无同，考试这摆敢若三读新冠的限制。记者综合报道。